性是比较急的，我喜欢这个女孩子，我就会一直想要看到她。那以前是那种机车联谊嘛，然后就跟那个女的聊天聊得很开心嘛，哦，那回家之后受不了，又再打电话给她，再长聊了快两个小时，然后聊聊聊，那女的说，这是你的专项，对她觉得，哎，她说，哎。哎，他就说小钟，我觉得你这个男的还不错哎。嗯，那你觉得我是怎么样的女孩子？你对我的感觉是怎么样？嗯，我就说，我爱你。我就说我爱你。我曾经蛮喜欢过一个同班的一个同学，专科的时候，是，然后对他感觉还不错，然后可能对我的感觉还不错，是。然后我觉得我们两个，我觉得因为我那时候比较胖，我觉得他不会嫌弃我胖，是，还愿意跟我在一起。那我想说，有一天我就决定说，想跟他好好的来表白一下。那有一天，那时候我们他是住新竹嘛，是，然后我们同学就是到桃园去聚餐，是，然后那一天聚完餐，我想说那一天好好要跟他来一下，不是，好让他知道我的心意，我就设计了一下，就当他我们聚完餐的时候，桃园他要坐火车回新竹嘛，他开始坐火车的时候，我就骑我的摩托车，冲到中立站，叮叮叮叮，他不是坐火车要往新竹吗？会经过中立站嘛，当那个我用最快的速度是超越过那个火车，是骑车骑到中立站那边等他。比火车快，我是买普通票给他。对，这就是真的，对，就冲过去嘛。那时候名流150嘛，是飙很快嘛，冲到中立站，然后他那个火车一进站，因为我知道要坐哪里，我送他上去的嘛，我就带了一束玫瑰花。是，突然，譬如他坐着嘛，你是他嘛？啊，对，我就这样背后拍他。这束花送给你，哇，谢谢。当场他就很感动，他想说我这个男孩子非常非常的有心。对，其实是跟他坐同一班列车到这个中立啊，他也没看到你飙摩托车啊。他有，他知道我骑摩托车去的。对对对，我没有上火车啊。他看到你在那个追逐吗？没有。你以为他是成龙吧？不是，那个追逐不是有那一种骑摩托车追逐？在追逐啊？没有没有，还好你是那时候把，你现在就把不到了。那些高铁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啊，高铁弄200多，你还在那边50，噗噗噗。小钟曾经难过到一个人走上高速公路啊，真的哦。之前分手，因为我本身我很喜欢你走哪一段呢？我很喜欢走路，那是因为你很喜欢走路嘛，跟这段感情有什么关系？可是跟你讲，问题你当你在跟人家分手，当你是失恋的时候，你会走路的时候，你以前走路会有目的地去走嘛？对。可当你整个人已经失恋的时候，你的魂会走掉，你会冒地乱走乱走乱走。有时候我就是以前失恋，就是乱走乱走走走走走走，就突然走上高速公路。我想走一走，就突然我想奇怪，怎么旁边的车都开这么快，就咻咻咻，而且我看一看，哎，好像没有摩托车。后来才突然魂才回来惊醒，说自己已经走在那个高速公路。交流道上去了。对。我才知道那个小黑狗，小黑狗有多怕。我们不守舍，而且他最厉害，他走到高速公路过收费站会给票，才会。40块的，以为自己是开车，对不对？喂，后来就是醒了之后就赶快跳出那个到那个草丛，赶快跑走。对啊，啊，从高速公路跳下去啊？没有啦，高速公路不是旁边都会有那个草丛？稻田啊，稻田就赶快从那边稻田。那时候突然醒了，很尴尬。会很尴尬，会突然哎呦奇怪，很会觉得好恐怖，怎么会有这个胆量敢走上这个高速公路？其实很危险的，你下次走看看，我跟你讲，你会吓死，我跟你讲。失恋为什么要走高速公路？就是你，因为我喜欢走路来，把我的情绪先卸掉。哦，听说你认识女孩子第一天就会说我爱你。哦，有啦有，那是专科念也是念书的时候啦，那这时候就会了，何况是现在？我的个性是比较急的，我喜欢这个女孩子，我就会一直想要看到她。那以前是那种机车联谊嘛，然后有一个女孩子机车联谊，你看应该都有那种抽钥匙的经验嘛，就是骑摩托车联谊，然后再来一个女的，我还等一下，再抽到丑的怎么办？抽到丑的，我就会戴那种全罩式的安全帽，说这一段路风沙比较大，不跟他聊天，应该有经验吧？还会戴口罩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不会，我们不会摘到。我们那时候不用戴安全帽，对啊，你的笨到去摘到丑的，那没办法，人家就坐到你的车啊。抽钥不是啊，你抽钥匙，你应该对啊，就拿一把嘛，那就每个给，比如说第一节是最的嘛，自己就给到最后，你就赶快自己再拿出来啊，剩这一把，就摘到他了啊。哦，一把先收起来这样子。自己的先分，对啊，就这样抽，有技巧的就。如果真的不幸抽到丑了，你就说啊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我车上站了很多木炭。
今天要烤的烤肉，所以没有。全国的男生 ，NONO 这一招要学起来 ，OK？ 啊，钥匙哲学要记住。对呀。现在没有在玩这个，现在这个是老套。还是有，现在有，还是有。大学生，大学生，我们的年代是。大学生还是会。年代都是不一样，但是游戏是大部分都一样。这个游戏还在玩。大学生还是会玩。然后就跟那个女的聊天，聊得很开心嘛。哦，那回家之后受不了，又再打电话给他，再长聊了快两个小时。那聊聊聊，那女的说：“这是你的专项。”对，她觉得，哎，她说，哎。哎，他就说小钟，我觉得你这个男的还不错哎。嗯，那你觉得我是怎么样的女孩子？你对我的感觉是怎么样？嗯，我就说，我爱你。我就说我爱你。我就说，白痴啊！那女的一听就把电话挂掉，想说神经病。你们两个射手真的很像。你也是这样吗？第一次我跟他不熟，就跟我求婚，要我嫁给他。真的吗？电话中啊，也是电话中，对不对？我说，你又，我说你又不了解我，为什么我要嫁给你？这个样子就很像我老婆。哎呦，一样的，好幼稚。我们射手座都会这样。